大家好，前两天有位花友给了我几颗沙漠玫瑰的种子，这一期呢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如何用这种沙漠玫瑰的种子来繁殖沙漠玫瑰。首先呢是我们给它配土，因为沙漠玫瑰它比较喜欢沙质土壤，所以呢我采用的是营养土还有河沙，营养土一份，河沙两份，然后呢直接给它搅拌均匀就可以了。因为沙漠玫瑰呢跟其他花卉不一样，所以说呢我们一定要给它配置一些透水性比较好的植料。如果说我们用纯营养土的话呢，可能对它后期长根不太有利，所以说呢我们一定要给它多放一点沙子。我们用种子来繁殖，大家千万不要给它兑入肥料，如果这个时候加入肥料的话，等它一长新苗出来就很容易被烧坏。大家看这种沙漠玫瑰的种子呢就是这样子的，长长小小像一粒稻谷一样，我们直接把它插入到这个土壤中，大概插入一厘米深就可以了，不要插得太深。接下来呢就是给它浇点水，浇透就可以了，因为我们配的沙子比较多，所以呢它的透水性也比较好。好了，给它浇好水之后呢，先把它放到通风阴凉的地方，等它冒出土了，我们就给它逐渐增加光照，一定要给它光照，一定要给它晒太阳，如果不晒太阳的话很容易出现土长。好了，这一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